学会用 AI 做贴纸后，去接单1个月收获这么多啦。其实 AI 赛道真的很适合普通人，操作简单好上手。一起看下操作流程吧。首先打开 DeepSeek， 记得开启深度思考模式，让它帮我们生成猫咪贴纸的10组咒语指令，直接参考这套指令即可。点击发送 ，AI 就会生成一系列的提示词了。这些就是我们生成贴纸的关键。生成好之后，我们复制下来，然后打开 Midjourney， 输入 Imagine， 粘贴我们的咒语，发送，等待生成，就可以得到这样4张素材图了。我们放大看一下是否有满意的，比如我喜欢第2张，可以点击 VR 生成多几张类似的图，然后点击查看，找到满意的去下载，比如 U2， 没问题了就保存下来，然后打开图片编辑器，上传保存好的素材图。背景画布尺寸分别是背卡700×2000，主卡是700×1700，然后点击一键抠图，在调整下比例之后，添加个白色描边，一般在15左右就 OK 了。然后背景主题文字可以根据喜好去添加即可，没问题了就直接下载保存。感兴趣的宝子快去试试吧！更多 AI 变现案例资源以及工具教程，接单平台技巧也整合好啦，有需要别忘了3连支持下哦。